继续吧，我法令纹不卡粉，我法令纹卡粉，我法令纹，我也是粉，我是不是？你年就单纯从单纯可爱就不是你。宋明瑞，这边是凯哥。对对对。下一个 OK， 下一个特别白的歌神，白天爱唱，晚上跑调，就觉得自己非常优秀，非常聪明，这很容易猜。谁最自恋？啊，那魏大勋了。我怎么自恋了？不是你吗？你这说胡言戏是吗？非常的，这是他写的胡言戏。哎，什么叫觉得自己非常聪明？那你为啥晚上唱歌就不在这儿？他白天晚上都跑调。什么叫白天不跑调？这个挺简单的，小姐姐，从黑到白，从头到尾，都散发着独特的魅力。真的好想在他的鼻梁上滑滑梯，就是鼻梁很高的意思，鼻梁很高的意思吧？我看看你俩的谁的鼻梁上能滑滑梯？差不离儿都能滑滑梯啊！你们猜一下是谁？凯哥说，我不知道。凯哥有想法，凯哥有想法。我不知道。凯哥已经有答案了。重点是为什么会说从黑到白？从被黑到洗白吗？没有这个动词，你别自个儿加，你别自个儿加，哲学家自己给自己挖坑是吗？那这是答案公布了你。我哪能滑滑梯呀、啊？哎，从黑到白是什么意思？谁写的？对，你猜是谁写的？你摇啥头啊？你这个戏演的？你写的？那从黑到白是我昨天我看到他穿那个衣服，我们演出那个衣服。啊哦，觉得后背本来有点黑黑的，黑黑的，突然一下，突然抹给他抹了一个像什么东西，然后隔了一会儿回头，我说这么白、啊，魏大勋他们惊呆的看着我。这个挺简单的，太容易了。送分题，对，送分题三个字儿，美人鱼。我说美人鱼，但是大家知道美人鱼是什么意思吗？字面上理解很简单，那字面上，那不在字面上理解怎么理解啊？对，你看啊，一个字一个字你讲，为什么叫美人鱼？一，很漂亮，很美丽，这是最直观的感受啊。第二，人很 nice， 是个好人。第三个鱼是什么意思呢？鱼只有7秒钟的记忆，他自己说的。他记什么都需要手机，是不是你说的？对的，对的，我的记忆全靠手机。